整个滨海湾公园，我用手机环视一周，今天晚间这里将成为一个欢乐的海洋。来自新加坡各族群众，也同时来自世界各国的游客，纷纷来到这里翘首以待，等待2023年元旦的到来，并同时在零点欣赏久违了3年的新年焰火晚会。现在你看看呗，各式各样的录像机、摄像机已经各就各位，找到了最佳的位置。渐渐地黑了下来，夜幕将降临在滨海湾公园。再过3个小时，盛大的焰火晚会即将开始。这里是新加坡滨海公园金沙广场，在这里举办的迎2023年新年的到来，一场灯光秀、灯火焰火晚会，而且还有一些微演出。Featuring Chantel O, Shubin, Romeo Tan, Tasha Lowe, and Sheba. Yes! A youthful drama guaranteed to fill your tummy and fill your这里是新加坡金沙广场，迎2023年的元旦，在这里举行盛大的焰火晚会，现在已经开始了。
光送走了2022年，黎明迎来了2023年。在新加坡，我祝愿我的祖国更加繁荣昌盛，祝愿我的亲人、我的朋友来年幸福安康，永远快乐。新加坡国旗，新加坡国家的象征，现在是2022年倒计时，还有1分钟，时光送走了虎年，黎明迎来了2023年，玉兔。Okay.